白龙张安乐伫大甲马绕境到中华时阵，涉嫌带人去抢救，引发着冲突，有4个警察受伤。这地检署是传唤着白龙的客查囝李家伟，甲李家伟的翁婿，也就是德联邦地虎堂的堂主吴金虎到案，但是两阿某拢无去。这个中华的警方是看区到家己掠人，这个李家伟要就警车进前，佮甲张安乐来相揽告别。这个吴金虎是讲，伊有甲地检署来请假，但是地检署讲无哦，无收到哦。结果两个人拢奉用妨害公务，分别以15万甲20万交保候传。那张安乐等一个6点半会到中华地检署讲明案情。列怀小姐就是德联邦地虎堂堂主吴金虎的太太，嘛是中华统一促进党的总裁白龙张安乐的客查某囝李家伟。伊家伙为着要抢大甲马的乱叫，发一声，互所有的人对头前冲杀着警察，副分局长嘛跋倒着伤。环境着伤，中华地检署李家伟和叶先生到案说明，不过两个人拢无出现。中华环境看区到家己掠李家伟，李家伟上警察车进前，和和叶客爸张安乐告别。李家伟和叶先生怎样互警察抓到，带回去中华警局？为什么警方传唤的时候没有到案？我有请假。本署都没有收到2名被告的请假状，无正当理由不到庭，已于11日拘提到案。于同日晚间，经检察官讯问后，认均违反刑法妨碍公务，罪嫌重大。地检署否认有收到2翁仔某的请假状，因伫大甲马经过中华民生地下道的时涉嫌妨害公务。检察官审问了后，伫昨暗时分别照15万和20万交保候传。另外，统促党的总裁张安乐可能涉嫌违反组织犯罪条例和妨害公务，所以检警通知伊爱伫12号暗时6点30分到中华地检署说明。我是吴一璇，想要收看最新第一手的讯息，赶快加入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最专业的主播群说新闻给你听。